是跟画画相关的，我没有想过要做其他任何第二个事情。知道冷兔吧，我就是后面的那个漫画作者。讲冷笑话的兔子简称冷兔，没有想那么多，就觉得兔子这个形象可能比猪啊猫啊狗啊要可爱一点，所以就想着说那就做冷兔。网络的这个影响力真的很大，就突然可能半年之间就一下子变了很多很多粉丝。我们是第一家进入这个聊天软件做表情包的品牌，微信、QQ 嘛、黄钻皮肤、人人网、淘宝旺旺，就是你用到的没有我们没有的。因为我从小就是学画画，不是太喜欢就是去给别人打工的那种感觉，只工作了很短暂的一段时间就开始去创业啊。作为那个年代的大部分家长来说，他们肯定觉得那你画画的话你怎么养活你自己呢？我自己当时又比较小，没有心里也没有一个完整的答案，也没有想以后要做一个什么样子的工作才可以是又可以画画又可以养活自己，所以当时也很纠结，也遇到了很多的困难。就冷兔算是我人生当中自己给自己的最后一次机会吧。然后到后来的可能就是稍微的耳朵有一点点弧度，然后头可能还是稍微方一点的，但是我们的后来眼睛就开始有变形了。但是给自己两年时间，如果没有成功的话，我觉得可能有可能以后就放弃了这个方向。幸好他成功了，就觉得哦，原来真的用画画是只要你有所坚持有梦想，你还是可以做到这件事情的。艺术其实是不分国界的，只要有一个房间，有一台电脑，有一个手写板就可以。来新西兰之后，生活变得更加的单调吧，更加一门心思的去做画画这件事情。生孩子这几年对我来说，漫画又找到了一个新的方向，就是做母婴漫画。遇到了很多就是喜欢母婴漫画的一些读者。Kiwi 你就觉得哦，这个方向也是会得到一些社会的认可跟支持的，你就会一边带小孩一边画画。平时带小孩有的时候出来玩的时候就会随手拿起一些可能不是正常的纸，任何的媒介到你想画的时候也是可以画的。像这个画的就是刚才我们在咖啡厅哥哥跟弟弟在一起吃蛋糕，然后不太明白他要表达什么，弄了半天他是要哥哥手里的那个叉子，就是随时随地可以记录我们的生活，很好玩。我们现在呢在新西兰本地的画室刚成立一年多一点点时间，就得到了很多家长的认可。像这样子的形式好不好？姐姐画这一边的这种形式，然后那一组的话我们可能就是新西兰的那个国旗嘛，这些你放进来把这个中间涂得饱满一点。As this place started, I was here. She teaches kids a lot of stuff. She's not just cartoon and those stuff. She teaches different styles of drawing, which is very cool. 很漂亮，像一个火一样的形状。好，那我们这个区域。She uses her time to like teach me. She's patient and kind. 这种形状，旁边可以往里包裹，然后我们再上颜色。有这样子的一个环境跟条件，有画室让大家还能继续去创作，又可以教画画，然后认识更多的人，然后觉得画画这件事情就更有意义。所以可以把一点颜色放到这里，我感觉它一下就上了，可能这就是头。你把那几个人擦掉一个就行了，擦掉一点点人就可以画一个人。你说呢？我觉得现在的生活状态是我
人生当中觉得最好的一个状态。我觉得人的情感是很难被机器所取代的，我们现有的就是情感，用热情去创作这个事情，用画画作为一个点，它可以发散到社会的很多层面。画画是我很喜欢的一件事情，所以我就不管怎么样走，还是一直在这条路上去走。